过来跑，因为没发现这种正马上就是你说话，真的跑慢慢的形态的话，你跑外卖的话，你能跑到这些那个看到后面炒饭基本都是吃完了，我就放弃了。如果说炒饭剩一半了，我都要去检讨一下。因为我们做吃的东西呀、顺着那里就是有问题的，有问题你不要说苍蝇好做，苍蝇一点都不好做，而且今天的手法和明天的手法又不一样，然后明天放的调料又不一样，有的时候手抖了一下，盐巴都放了2粒，是吧？不是那种机器化的啊。机器化的话，那是很稳定的，什么东西都克称为主，直接准到克，准到离了，那不可能做不到，除非是预制菜啊，预制菜可以做得到，但是我们这种人干嘛，生意一忙起来啊，我们保证出仓稳定就可以了。然后平时没什么生意的时候，把自己的出仓做更稳定，对吧？做不到吧？有的时候他周5、周6你干嘛？我也妈的50几秒就要炒一个饭出来呀！就哪个小商的美女送的啥东西？你那后面那个生蚝买完了没有？生蚝买完了没有？不知道，我现在不去看别人的摊子了。不知道哈，谁的摊子都不去看了，主播只关注自己的摊子了。你们问我不知道啊，不知道啊，很多事情我都不知道了。因为这是网络啊，不能乱讲话啊。被有心的人听到就完蛋了，是吧？做好自己的生意，做好自己的经营的产品。有客人就炒，没客人就跟你们聊天。你说的哦，没有啊，没有就这样，没有啊，没有。哎，偷甘蔗了还不回来啊？今天啊？偷甘蔗的兄弟们怎么还不回来？甘蔗吃不饱啊！甘蔗咬的都是水呀、兄弟们，回来吃炒饭了，不要去偷甘蔗了。甘蔗吃进去都是一肚子水呀、吃一碗我的炒饭填饱嘛。对呀，没毛病，老铁，偷甘蔗吃了尿床。你也是在你也是在那个四川吗？因为四川现在有一个视频很火啊，偷甘蔗啊，偷完1根9块9，就是偷甘蔗，他是给钱的，给钱娱乐偷甘蔗啊。然后现在都去偷甘蔗了，都回来去偷，不要去偷啊！偷了一肚子，吃进去都是水呀、吃不饱啊！